我花20年注解3个词：漂泊，是和自己的回声绝交，每一处都是异乡。选择是往上踏一步，身后的台阶就消失一层。歌唱是孤独的开始，变得没什么大不了。现在来回答，什么是我？爱生活，爱自由，爱美。那就听我唱，因为我只为那时。